我的天哪，我们的大白终于故障了呀！来，先带大家看一下故障指示灯啊。哎呀，你害怕不害怕？你夸张点，你再夸张点。这个指示灯呢，它是胎压警报灯。其实这个灯亮了很长时间了，我观察了4个轮胎，它并没有任何问题。分析了一下，就是我们在高海拔，温度低，所以导致胎压降低了，然后指示灯亮了。前几天呢，我们是开上个20分钟到半个小时，轮胎热起来之后，胎压一上来，这个灯就会灭。但是最近几天呢，也不知道是因为它漏气漏的太多了，还是说是温度太低了，我开1个小时这个灯都灭不了。所以呢，趁着今天我们在这儿没啥事儿，我就对我们的大白进行一下维修工作。哎呦，好了，手机我放这儿了啊，然后熄火，我去打气。哎呀，其实我绕着车观察这4个轮胎，我已经观察了好几圈好几遍了。我呢，更倾向于那边那2个轮胎胎压不足。这有啥区别吗？有，因为你在右边坐着。咦，朋友送的气泵终于在这个时候用上了。它的胎压够着呢呀，2到3 2.5嘛，接近2.6了。够着呢呀，可以的。它的胎压是够着的。那试下个轮子。现在再试一下我们的左前轮。我看看这个胎压。哎，这个跟那个一样呀，这个还比那个重，这个也多了，接近2.6呢。这个也够着呢呀。这个在2.6线上，所以这个也没问题。不过真的是我那边有问题吧？我就问你慌不慌？不要被事实给打脸了，还不服气。同样4个轮子，同样打的气，你那边为什么胎压就低了呢？你还没试呢，你咋知道就是我那边呢？4个轮胎，我这边2个反正已经试完了。我要是你，我这会儿我都跑了。我跟你说，不是我啊，不是我。就问你慌不慌？慌。你还别真是你这边，我看你怎么交代。是你这儿吧？2.2，我那都2.6呢，你这个是2.2，所以就是你这边有问题。正常情况下胎压是在2.4左右，说明什么问题你自己揣摩啊。屏幕前的大家也帮我分析分析，在评论里告诉我好不好？把点烟器的头儿给连上，开头点火。不用点火了吧？只用把电源通上行应该。这就开始充气儿啦，要充到2.5是吗？2.5、2.6。哎呀，为什么是右前轮呢？这个问题很费解，我实在想不通呀。走了，把这走。你还是把车打着吧。万一这个一会儿把电瓶的电用完了，咱们还得给它补电。有道理啊，防患于未然。对呀，差不多了吧？可以了，多少了？马上2.6了，接近2.6了。那就可以了，可以了。哎呀妈呀，这个真的好慢啊！这个泵小真的好慢呀。赶紧。10分钟有了吧？有了。还亮着。还亮着呢。难道右后轮也有问题？我熄火，你开。亮着呢，亮着呢。右后轮就不关我的事儿了啊。右边，反正不是我左边的事情。右后轮是果汁。对，右后轮是果汁。他老在右后座，是不是？这个雷让他背。2.3。2.2多一点是吧？那也得冲啊。那就是右边2个轮。对。肉眼看起来没有太大区别，看不出来，但确实是这2个轮缺一点。还有咱这个轮要不要打？
你看吧，我都感觉它扁扁的。我每一次加完水之后，我也感觉它扁扁的，一会儿给它也冲一个。行。下雪了。我还以为下雨了呢，雪。对，是雪。刚才这儿趁着这个黑色的背景，降下来的雪点点，变化也太快了，这天气。我那个气泵，这个轮胎气儿还没打足呢，下雪了，哎，雪。很小很小，能看到。好在我柴暖柴油已经加满了，我可以窝在车里面赏雪。差不多了，接近2.6了，停了啊！停吧，已经2.6了，可以了。可以了啊，那我就把它卸了啊。这问题就解决了嘛，对不对？老公会修车了，好厉害。再看一下我们的200，修车技术到位了，一次修2。看看这个，哎，这怎么这么高？4。哎，它现在在漏气啊？对，它在漏气。可能咱低估了200了，这个轮胎可能真的是那种。会不会是那种高压胎啊？我真的不懂，那就什么叫高压胎？我也不懂，反正我之前听过这么一个词儿，它胎压在4，那个2点几，那还冲吗？不冲了呀！我这现在你往上面一拧的话，它是反冲，你能就是机器不开的话，你能听到这个，就是充气气泵上面往出漏气呢。那算了吧，那200就这样吧。把这段剪掉，我就修了一个车啊。这个还是等咱啥时候过修车的地方，让人家用那个大气泵压缩机给它打吧。这个小气泵我感觉是真的扛不住它。哎呀，真是的。好了，4个轮胎我已经全部都充完气了，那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。你紧张吗？噔噔噔！哎，它怎么还亮着？灭一个。啥情况呀？都打漏了2.5，接近2.6了，甚至都到2.6了，它咋还不灭？你不会你的这个胎压感应坏了吧？不大可能，如果坏了的话，咱们开的时候它就不会再恢复呀，对不对？所以没坏啊。哎呀，这个太闹人了！你这个仪表盘上出现一个这个故障灯亮到那儿，就相当于大美女脸上来一个媒婆痣，所以我是看着实在是，虽然目前是肯定不影响我们使用，我这修哎呀，咋整？咱明天不是出发吗？明天到路上碰到修车的，用人家的气泵打一下。咱们可能劲儿太小了。对啊，也可能那个气泵的问题。不知道。哎，行，就这样了。也只能这样了，你还能咋地啊？什么叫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？我们小郭就是，不知道他哪根筋搭错了，今天要给我们做煎饼。想吃了呗。在我和他结婚的这么7年吧，总共做过3次煎饼，而这3次里面，其中3次都是失败的。一定要成功啊！一定要成功。我咋这么没底呢？相信我吧。可以了吧？我咋知道呀？到，怕啥？水多了加面，面多了加水，行了，这不是祖传技能吗？我怎么感觉你打鸡蛋都紧张了？加点盐，淡定，好了吧？炸鸡蛋。最难了，我跟你说，调面糊是最难的，我最怕这一步了。真的，做排骨我都没有觉得你像做煎饼这么紧张。哎，我怕的，我怕我调不成功啊。没事儿，不管做成什么样，我都点赞。好，反正日子还得过嘛。
好了，我们的面糊第一步算是整好了，把它放上静置上几十分钟，然后再给里面加水加菜就可以了。我这是网上学的啊，现在有点稠，可能。你的底气呢？没底气，丝毫没有底气，从来没有成功过。我都感觉你说话都开始抖了。给煎饼整2菜，土豆丝1个，包菜1个，就2号白，再整点蒜汁儿，这是我们那边的典型吃法了。小心手啊！我这是素煎饼，不想让你弄完成肉煎饼了。够吧？够。给煎饼面糊里放一点。太太乐。放了20分钟，现在给里面加点韭菜叶。我真的怕我这个不成功啊！再加1轮水。还要加水？对，刚才那个有点稠嘛，让它先淡一点。这下应该就差不多了。差不多了吗？差不多吧。我不知道。是不是有点稀了？稀了，开始加面。不要拍菜！你这做个饭做个煎饼，怎么跟闹着玩似的？哎呀，我现在紧张的我都心跳通的。这有啥紧张的吗？真的超级紧张。大不了反正就咱俩吃，怕啥？大不了明天你送我你送我去医院，能怕啥吗？他确实紧张了，小郭同学确实紧张了。放面糊了。见证奇迹的时刻，小郭呼吸都变了。这2勺。哎，我有点怕，我真的好怕。这是，哎，可以的，真的可以的。你把它摊开，对，摊开，可以的，我信你。油多了，刚才就不应该放油，我感觉空锅都能煎。成型了，可以，成功了！我感觉成功一半了，最起码有点意思。感觉可以翻了。某个人紧张的跟考试一样，比考试紧张多了。翻了，1、2、3，可以，这是第一个，这到底算成功吗？我觉得还行，我觉得这是你最起码出来的第一个，是你的巅峰状态了。再来点。可以。走，3、2、1，哎呦，漂亮！好家伙，靠谱！这第2个比第1个要成功太多了，这个一下就有我家的感觉了，是吧？我妈在家里烙的那种感觉。第2个出锅了，第2个硬了，有点大了，第2个煎大了，别想完美着呢。又一个好了。这个煎饼怎么这么硬，还能翘起来？放一放就好了。请开始你的表演。哎呦，现在这应该是做的第6个了，手越来越熟了，好家伙！最后一个没有面了，整了一个胖蜈蚣，还带脚的。小白锅烧油。哎呀！哎呦妈呀！油溅我手上了。啊！这是给那啥卷煎饼的酱。一会儿往煎饼上一抹，然后把菜往里面一卷就 OK 了。可以啊！整个马学下的。祖传秘方是吧？饼煎好了，再整2菜卷煎饼吃。第1个菜出锅，
有点多了。第2道菜出锅，西红柿炒土豆丝儿，这个是我们那边煎饼里面必带的菜，土豆丝儿标配，卷煎饼必备的菜。要开饭了才发现没整稀饭，没整喝的，那就一人一杯可乐吧。开饭啦！我奇形怪状的煎饼大餐，吃。我卷这个菠萝还是螃蟹？你少弄点蒜啊、怕啥吗？这个小，少放点，横着卷，竖着卷，这样就可以。没有封底儿啊！完了，真的咋醉了？煎饼咋样？反正我不管做啥你都是真的好吃吗？我要舒服，为了咱俩的和谐生活，你信不？好吃不到的，真的。好，刚估计跟妈做的一模一样的。我要吃，我流口水了。小郭亲自尝一下自己做的，还满意吗？成功不？成功。打分你给几分？101分。哎呦，确实不错，确实跟家里面跟我丈母娘做的有一拼的。刚觉得还有点糟，现在津津的，好吃，很陕西的。干杯，庆祝我的煎饼大获成功。